朋友们，今天放福利的，今天不讲劳力士了啊，来分享一批50000以内比较有性价比的其他表款。10000左右预算开始啊，浪琴的八正月相钢带款，20000左右，万国的红60，帝舵的太土豆，这是只蓝盘的，然后这是帝舵的左撇子啊，新款40表径的伦敦，欧米茄的海马150高尔夫，机加的超薄大师大三针啊。当然卡地亚最经典的42表径蓝气球，万国的红60计时款，蓝盘金针啊，然后还有一只泰戈豪雅的金表啊，30000左右能买的就有很多了啊。万国的新款仆记，新款的绿盘飞行员，万国的蓝盘飞行员，欧米茄的海马300，特殊款的海马600，还有一只万国的海洋实际啊，阿拉帕戈斯群岛特别版。然后特别介绍这一款啊，万国的388108啊，钛合金材质的 AMG 联名款，这只表很特别啊。整表都是绿油油的啊，背透的，很漂亮吧。最后再放个漏啊，如果你体型比较魁梧的话，我推荐这只百年灵的机械计时冰蓝盘面，这只表真的非常有特色啊。你首先看它的表带，它是这种叠面的这种纹路啊，然后冰蓝的一个盘面带计时的，整表上手的感觉非常有硬汉风。现在的百年灵啊也是越做越出色了啊。今天的行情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